原标题：清代历算第一名家和开山之祖，梅文鼎有何科学成果？作者：南京师范大学历史系硕士研究者，弃文努学社青年会会员雷小凡。中国清代涌现出了不少在科学技术方面颇有造诣的文人学者，他们除了对传统经典学问纯熟于心，还在天文、历法、数学、物理等诸方面做出了突出贡献。其中有这样一位大家，被世界科技史界誉为与英国牛顿和日本关孝和齐名的三大世界科学巨擘，在历算、天文、数学等诸方面均颇有造诣。接下来我们就来认识一下这位科技大师梅文鼎。梅文鼎雕像，梅文鼎，1633到1721，字定九，号务安，安徽宣城人。梅文鼎早年跟随父亲梅世昌研习儒家经典，其中讲求变异圆通的周易对梅文鼎影响很大。梅文鼎在当时有神童的美名，在父亲的影响下，梅文鼎自幼喜爱观测天象，为后来自己在天文学方面的作为点定了基础。梅文鼎的科举之路并不平坦，他在15岁时曾补为博士弟子元，20岁结婚成家后，梅文鼎的祖父与父亲先后去世，为了守孝，梅文鼎再也没有参加科举考试求取功名。27岁起，他与弟弟梅文鼐师从道士倪观湖，开始学习数学、历法，终身潜心学术。明末清初西方科学知识的传入，对梅文鼎产生了巨大影响。倪观湖看到梅文鼎的一些补正前人历法的科技成果，认为梅文鼎才是超越自己。梅文鼎筹算输赢，梅文鼎本身的文史功底较好，在北京、天津期间曾撰《明史励志拟稿》三卷，但他不求功名，始终没有进入朝廷以官方身份参与工作。除了史学修撰，梅文鼎还在天文、数学、历法等方面的造诣都很深。梅文鼎注重天象观测，发明了魁日器、测望仪、仰观仪、浑天心仪等等。天文学著作有40多种，其中包括《交时》《七整》《五》《星管见》等书，专门用来介绍西方天文学。梅文鼎在元代郭守敬的授时历与明代大统历的基础上，上溯到历代70余家历法，考辨错讹，吸取精良，为后代学者研究授时历与大统历提供了参考方向。学界公认梅文鼎最大的贡献在数学方面，数学也是历法研究的基础，不仅对中国传统数学理论做了整理和发掘，还研习西方数学，阅读几何原本，将中西方数学成果融于一炉。其所著所有数学作品统称为中西算学通。由于种种科技贡献，康熙44年1705年，康熙帝于南巡途曾三次召见梅文鼎，临行时亲自积学参微四字给以褒奖。梅文鼎的后代也得到了荫封。康熙帝召见梅文鼎雕像，梅文鼎是一位在科技领域多方面有突出贡献的多面手，后世均认为他是清代历算第一名家和开山之祖。梅文鼎一生著作丰宏，作品达到80多种，许多思想与成果对于今天的学者仍有指导和参考价值。参考资料：梅荣赵主编《明清数学史论文集》，赵尔巽等，《清史稿》胡世庆，《中国文化通史》李迪，梅文鼎评抓小编，暨文努学社青年会会员，施其阳陪抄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